菜锅的部分是属于小辣偏酸的，那猪肉汤锅的话会另外附辣酱跟辣韭菜，好，本身它不会辣。那部队锅的话会有起司片跟泡面，有我们的豆腐，就是我们的微辣跟不辣可以选。那豆腐锅的话呢，它本身是季节时是搭配豆腐，中辣跟不辣可以选择哈。那再来的话，我们的猪五花的部分，第一种这个是比较薄片的，分酱油跟香辣。那后蟹的话呢，它的油脂的味道跟口感会比较丰富一点。那我们的嫩腱的话是使用板腱的部位，会有带一点嚼劲哈。那炸鸡的话呢，口味本身都是固定两个口味都会有的，它各半，就像照片这样子。那主食的话呢，会有布两碗白饭，那白饭的话也可以加购升级换成下面三种主食其中一个哦哈。那再来的话，韩式热色的部分，麻辣蛋的部分是猪肉片，然后搭配溏心蛋。啊，煎饼的话呢，有分泡菜猪的跟海鲜的，泡菜的会有带一点辣度。那阿朱妈辣炒年糕的话是炸鸡瓜片搭配年糕一百一起就享用。那沙拉黑各方面的话是牛肉。蒜头吗？啊，葱，那就直接这样吃。